我自己有在看几个正妹 A 线啊，然后他们有一个东西是玩那个乳胶世家。而且讲错字了，就是他们那个史莱姆会有啵叽啵叽啵叽的声音，我觉得那声音就很好听啊。那个好像是有人在通马桶的声音，我觉得通马桶的声音蛮色情的啊，你们是不是也这么觉得？对吧？如果是我，我都觉得通马桶的声音超级色情哎。有没有人跟我一样的想法？一样的请加一好吗？我的性癖是马桶啊，没有，我的性癖不是马桶。